偶像汪东城同一屋檐下是什么样的感受？非常熟悉的感觉，特别好，没有说很有距离感。虽然，我们是这次才正式见面，但是我觉得我12年看终极一班的时候已经与东哥神交了，举头望明，一头似东哥。一句话证明你是忠粉。东哥，不要走，快标战力指数吧。你追终极一班的时候多大？那时候12岁，宿舍里有8台电脑，2台在玩游戏，其他的全在播终极一班，播放的速度都是不一样的，那个声音就很杂乱，但大家都在看嘛。然后看完终极一班2，然后去追的终极一班1，我觉得哇，原来东哥那个时候头发这么长。然后我这次在宿舍里，我问东哥，你那个时候发型怎么搞的，能立这么高？我那个时候杀马特啊。哦，嗨，那我就得爆料一下了。大东哥后半夜可是会打呼噜的哟。啊，大东也打呼噜吗？我还以为他不会。因为我这个人比较浅眠，就睡觉可能很浅，有什么风吹草动就会醒来。但如果旁边有个人在打呼噜，我还好有戴耳塞。和偶像的偶像住一起又是什么感受？哎，那我现在也要说一句了啊，2位东哥的2重奏，我觉得非常助眠。说真话，我2位呼噜打得很连接，你知道这边，然后该呼气换气的时候那边就接上了。这个就像是加湿器一样，一个平缓的呜的声音。哎，我反而睡得很香。不嫌吵吗？小东哥，对，陈小东哥，他准备了好多的那个耳塞啊，这些还为我们准备了。因为他说万一我要打呼噜啦，这个给你特别细心贴心。I can manage, you know， 我会搞定。责人打呼噜吗？之前没有人跟你说过。哎，我要打呼噜了，那也得是别人告诉我，我自己不太知道。大家睡都挺死的，因为训练啊，然后行程都比较累，所以大家倒头便睡。这个和你的偶像是一样的。是吗，东哥？曾经早期的时候，我们都是有4个人一块睡，也有2个人一块睡，走到哪睡到哪。我们躺在地上，坐在楼梯上，吃饭吃到一半还可以睡着。但年纪大，就是想的越来越多，就是睡不好。大东哥后半夜可是会打呼噜的哟。